猫咪有时也会向往自由，希望自己出门玩耍，虽然它们确实有回不来的风险。有些人厌恶这一点，认为猫是奸臣，觉得自己对猫付出了很多，花钱买回家又对其百般照顾，于是想用对方永久的陪伴来回报自己。甚至有的人在自家院子里也始终把猫关进笼子，担心它跑掉。其实只要你用心对它，它们都懂都明白，并且也会始终爱着你。就算外面的花花世界再怎么精彩有趣，最后也还是会回到你的身边。反之，如果不爱你，那么强行去控制对方也没有什么意义。我们可以把猫咪的种种行为看成是对人类的一种启示，譬如真爱它就尊重它的选择，真爱它就给予它自由，尊重生命，无私去爱，不求回报。不只是对待猫咪，对待伴侣与子女也是同样的道理。每个人都有自由意志，不要总是企图限制和操纵对方，爱他就帮助他追求他想要的，而不是自己想要的。我们感悟出这些道理，就会明白修心努力的方向，每日反思就会了解自己是否有所做到，始终如此践行意识体等级，必会有所提升。